不久前，国际媒体报道，5月28号，中国山东招远市一名女士被殴打致死，事后六名疑凶被捕。疑凶承认自己是全能神教徒，因为向死者索取电话号码被拒绝而将他打死。那你们心里不考虑法律吗？不考虑。也不害怕法律吗？不害怕，我们相信神。那你现在这个处境，你心情怎么样？你感觉怎么样？感觉很好。那你们信的这个教叫什么名字？全能神，他就是恶魔，就是邪灵，打死他。全能神教又称东方闪电或实际神，虽然全能神教的信徒自称相信基督，但他们所相信的三个时代女基督都与基督教教义截然不同。早在1995年11月，鉴于全能神教相关的不法和暴力事件日渐增多，中国将全能神教定为邪教。教主虽然流亡到美国，但是仍然透过网络媒体等途径操控信众。在美国，基督教护教学权威网站就刊登了由北卡罗来纳大学宗教研究专业硕士 Ryan Turner 所列出的全能神教谬误。但近年，全能神教在世界各地华人地区摆放街头宣扬单位，又渗入基督教教会，试图诱导基督徒改信全能神教。这次在中国发生的暴力事件提醒大家要关注全能神教的问题，提醒亲友不要误信邪教，同时也要认清基督教真理，分辨出混淆视听的异端邪教。在旧金山湾区，每年都有一个专为女性举办的特别聚会——贝恩姐妹特会。目前，主办机构贝恩侍奉中心已经在筹备第11届姐妹特会。贝恩侍奉中心，我们主要是希望每一个女人可以发挥她自己的独特性她的特色希望每一个女人呢都能够把她里面有的光辉光彩可以把它散放出来，但是呢这个散放出来不是给人家带来那种压迫性的感觉，而是给人家带来是坚强与韧力。那所以我们贝恩侍奉中心总是在这一个部分里面去鼓励女人，又有能够外面看起来好像有刚强，但是是从里面的内在的能力所显明出来的一种柔和。其实不只是在旧金山湾区，贝恩姐妹特会还在纽约、台湾甚至蒙古国等地举办过。因为我想女人所面对的困难或者所面对的压力所面对的挑战每一个女人都碰到，每一个女人都有这方面的这个挑战性那所以这个不限于在只有在美国或者只有在香港、在台湾，各个地区的女人都会面对同样的一个问题。那既然我们贝恩侍奉中心，我们已经在妇女施工服务是大概将近有个20年了，那因此呢我们很愿意把我们所有得着的对女性的帮助可以带到不同的地区，对那边的妇女也有帮助。回顾2013年的特会，有近300位来自湾区不同教会的女性朋友参加，大会传递一个信息，每个女人都是天国女才，无价之宝。我听到这个题目的时候就觉得哇好棒哦，原来我是天国女才，无价之宝。我觉得真的每一个姐妹都是上帝精心的一个杰作，我觉得每一个女人都要这样子珍视自己，然后要知道自己的价值。所以我觉得每一个姐妹看到这个题目的时候，我相信都会知道自己原来是上帝手中的一个珍宝。各位宝贝们举手，每一个人都是宝贝，非常的好。聚会邀请到篮球巨星林书豪的妈妈吴杏杏，曾经任职美国最大华人连锁超市22年的乔其征，还有年轻的职业女性刘凡恩，
分享自己怎么样在各自的身份里面被神使用，鼓励参加者发掘自己可以在家庭、职场、社区当中发挥的地方，成为天国女才。例如吴信信作为妈妈就一直用祷告为几个儿子守望。2012年2月4号那天早上的祷告，因为那天我们知道说，如果那天我的儿子再打不好，他可能就会被球队 release 了。那在那一段时间其实是我们家最辛苦的时候，我自己心里是很确定说神是要他走这条路，所以你如果要他打，你就要给我看是你真的要他打，不是我自己在那边，很多，因为我有很多朋友都说这个是你自己的骄傲，你想你的儿子，其实神并没有要他走这条路，所以你走这么辛苦。在两天一夜的聚会中，很多人都得到了鼓励和祝福。以前我们读圣经的时候知道那个上帝用肋骨创造女人，但是我从里面想着说肋骨是它的作用，就是说它是保护心脏和肺的一个东西，所以说在这个意义上的话，我觉得哦，女人其实造的时候被造的时候就是成为一个荣耀的帮助者，这个信息其实今天对我来说是蛮特别的。在家庭生活上，我觉得我可以就是说试着去成为一个帮助者，而不是说或者高高在上或者是怎么或就是，但是是跟他并肩的，但成为一个帮助者。非常感动信息其实就是师母刚开始分享的那个影片，就是让我知道我在一个婚姻里面一个家庭里面我的位分是什么。因为有一阵子带孩子就是因为非常的满电影，所以就是会觉得啊，自己好像没有用。我觉得很感动，因为我知道神把我放在这个世上不是没有理由的，他让我经历很多事情不是没有理由的，孩子生病，孩子经历很多physical therapy 这些事情不是没有理由的，是让我能够了解我在这个家庭在这个世上的位分，我觉得非常的感动。我们认识到我们自己价值的时候，我们就能够发挥出来我们这一个女人的最棒的地方哈，能够在神的国度里面成为她自己的一个器皿。我想我今天晚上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信息是盼望，就是说我们每一个女人不只是自己是有个体的，那神的心意里面是女人要成为一群，是一群大能的妇女，一群可以传好信息的妇女，所以妇女有这个妇女特会集中在一起，这是一个集体的恩膏。2014年的贝恩姐妹特会将会来一个大翻转，一改以往只有女性讲员，邀请了两位男性讲员。我们今年的特会呢，主题叫做翻转的神迹哈。那这个翻转就是，如果我们的生命里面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动力啊，我们自己的生命被翻转，我们可以去面对难处，我们也可以从低谷啊到一个很喜乐的全人之地。那现在在社会上在家庭里面碰到很多都是跟儿女中间的一个挑战跟问题，所以我们盼望今年的这个妇女特会翻转的神迹里面，我们会特别会分享到父母啊，尤其是女性，她跟她的孩子中间怎么样可以帮助这个孩子有翻转有成长。盼望每一位女性都能在上帝里面找到独特的价值，活出翻转的神迹。爱地球观察站诚邀您将所关注的议题和看法，或者是各种聚会活动的信息，发送到 cdv@tmea.us。 小清晰同一时间再和大家见面。